这人啊，都愿意说过五关斩六将牛逼的事情，大意失荆州走麦城的事情，文旅宣传都尽量忽略，不愿意多提啊。猫哥自驾文旅考察来到了荆州，看看这里有怎样的故事。荆州这座古老而富有魅力的城市，在地理和历史上都有着重要的地位。从地理上看，荆州地处江汉平原腹地，长江中游，地理位置十分的优越，它是连接东西、贯通南北的交通要冲，自古以来就是兵家必争之地。其境内河网纵横，水资源丰富，为农业发展提供了良好的条件，是我国重要的粮食产区之一。在历史上，荆州的地位更是举足轻重。早在春秋战国时期，它就是楚国的邑都所在地，是楚文化的发祥地之一。三国时期，荆州成为各方势力争夺的焦点，众多历史事件和人物都与此地相关。此后，荆州在历史的长河中一直扮演着重要的角色，见证了无数的兴衰荣辱。我们大多通过《三国演义》了解的借荆州和关羽大意失荆州的故事，但是在历史上确实发生了影响中国历史进程的被标榜史册的历史事件。荆州在历史上有不少著名的战役，其中比较知名的有：第一是赤壁之战，这是三国时期孙刘联军在长江赤壁一带大破曹军的著名战役。赤壁之战奠定了三国鼎立的雏形，也使得荆州的局势发生了重大的变化。第二是夷陵之战，是刘备为给关羽报仇对东吴发动的大规模的战役。这场战役是三国形势的一个重要的转折点。荆州还是我国古代商业和文化交流的重要节点，促进了不同地区之间的经济往来和文化的融合。总之，荆州的地理优势为其历史发展奠定了基础，而其丰富的历史又进一步彰显了其重要的地位。地处中华文明楚汉发祥地中心的荆州，曾经是荆楚历史文化和经济的中心，历经411年的楚国都城，为后世的湘楚文化发展和传播起到了关键的作用。中国文化是儒释道的体现，荆州不仅是三国故事的悲怆，也有道家文化的辉煌和故事。这里曾经著名的道观有玄妙观、开元观和太辉观，但是可惜的是，目前仅存了太辉观。猫哥的网友朋友现在太辉观修行，给猫哥讲述了太辉观的历史的故事和现状。太辉观建于荆州城西外约1公里的太辉山上，坐北朝南，殿宇雄壮，楼阁玲珑，金碧辉煌，像座皇宫。老辈人称它为赛武当的小金鼎，远近闻名。在明朝洪武26年，也就是1393年，朱元璋的第12个儿子朱柏被封为了荆州的襄县王。这襄县王到荆州以后习文练武，日理万机，很想把荆州治理一番。可是有桩事情使他很是不安。那时道教日趋盛行，荆州一带的老百姓们每年都要跋山涉水，千里迢迢的去武当山，往返一趟少说也要1-2个月。为此，有的百姓弄得田地荒芜，倾家荡产，有的则是病死或饿死在了途中。这年刚进10月，突然天降大雪，那些朝圣武当的百姓由于没有带寒衣，不少人都被冻死在路上了。襄县王知道后越发的忧虑，如此的劳民伤财，长此以往下去，这怎么得了呢？这一天襄县王决定下一纸文书，不准百姓再朝圣武当山了。他把这个想法告诉了自己的王妃，王妃笑着说：大王，眼下道教盛行，百姓朝圣武当的风气如洪水一般，单靠大王的一纸诏书能堵得住吗？襄县王被问住了，那么依爱妃之见，我该如何相做呢？爱妃说道：依我之见，大王不如在附近之地也造一座像武当那样的道观，这样百姓才能舍远求近，不再去朝圣武当山了。襄县王连说有理有理，决定亲自选庙旨，并传旨荆楚名将高师绘制了大庙的图样。
为了选好大庙的庙址，襄献王四处的查看。一日，他来到了荆州城西门外的太回山上，看到山前流水仍耀，山后一池清泉，四周绿树掩映，连声道：“这好地方，这好地方啊！”于是就地拔起了一棵枯树，往地上一插，说道：“枯树长，建庙堂；枯树活，就下脚。”话音刚落，枯树一下变成了青枝绿叶，襄献王就选中了这个地方。庙址选好之后，襄献王号令匠人设计图样，最后选中了大庙，既像庙宇又像宫殿，别具一格，气势非凡。襄献王决定采用这张图样，并亲自担任督造官，召集荆楚能工巧匠，夜以继日赶建大庙堂。据说当时太回观都用的是铜瓦房顶，并且廊柱采用五爪龙形象，这当日时是属于越制行为啊。1年之后，大庙即将竣工之时，被人告发，说他有反逆之心，想自称皇帝，修建了金銮宝殿。当时朱元璋已死，惠帝刚继位，决定派遣大臣前来问罪。襄献王都快吓死了，赶紧吩咐建庙的师傅连夜将庙的样式改成一般的庙宇。师傅们忙了一夜，是左改右改，那座金殿怎么也改不过来。襄献王非常的害怕，就一个人跑到了对面的鸡窝山，躲进了一小庙里。他把庙里点神灯用的一缸的麻油搬到了山顶，将麻油撒在了茅草之上，点燃了熊熊大火，朝大庙方向拜了3拜，扑向了火海。襄献王死后，皇上才晓得了他无谋反之心，造庙也是为了黎民百姓，可算是光照日月，便给大庙取名为太回观，并将襄献王葬于大庙金殿的西南侧，建造了一座襄献王墓，让襄献王默默地躺在酒泉之下，日日夜夜地伴守着太回观。直到明崇祯年间又进行了重建，这个大殿随处可见捐钱的功德碑，只可惜年代久远，已经看不清了。更为可惜的是，这里为大殿所雕刻的500灵官图，这有着700多年的历史，虽然历经磨难和沧桑，依然活灵活现，无论是开脸还是表情，都是丰润依存。可叹的是，这中华文化的瑰宝并没有引起相关部门的重视，依旧在这日晒雨淋中，不知能够维持现状多久。我们的文物部门和文旅宣传部门真该为此做点实事了，否则这中国盛世的历史，我们怎么向后代子孙交代呢？同时，我们也聊起了略阳药水洞的现状和未来，都希望能够切实的开发造福于民地方经济发展怎么样不说，但文旅形象必须要蹭流量做项目。张居正不管是否有历史功绩，这是一定要大力挖掘的，这是形象，这是政绩张居正固然是中国历史中的一位名相，也的确取得了历史功绩，但主要还是体现在官僚政治和文化上。荆州的张居正故里传承着深厚的历史文化的底蕴，张居正这位明朝的杰出的政治家就出生在这片土地上。张居正故里保留着与他相关的历史遗迹和文化的氛围，在这里你能感受到古老的街巷中流淌着岁月的痕迹，仿佛能看到张居正年少时勤奋苦读的身影。荆州对关羽大意失荆州确实没有什么文旅演绎，可能也的确不是什么值得大说特说的事情吧。荆州不仅是一处历史遗迹，更是一座传承着智慧和精神的文化符号。路过这里值得你停留一下。猫哥在荆州停留不久，就到了洞庭湖水系的沅江市。本以为可以到洞庭湖边蓑衣垂钓，黄酒品鱼汤，可惜猫哥想多了。饭店里吃的也不错，玩呗，随遇而安吧。